点灯歌，一点东风甲一幕，子孙代代祈福乐。2点南方饼灯火，子孙代代发家伙。3点西方加薪金，子孙代代发黄金。4点北方开啉水，子孙代代大富贵。5点中央冒基土，子孙寿元如皮祖。人生确似一孤舟，条条暮暮水上流。孤舟破了是堪受补，也若人生死了咧，就万事休。讲十里的菊花是人人爱，10个长袍啊，9个疼囝婿。长袍啊远远看到囝婿赶一个到，要紧双引拢拢做一灶。鱼落尾，肉着吹，花起流鱼兼梨花。3层仔肉炒迄个韭菜花，白糖运丝瓜，猪脚滚苦瓜，鸡骨粉是鸭筋笋，金瓜炒米粉。因迄个囝婿安尼戆戆食，安尼戆戆吞，食甲目睭袂转轮，鼻孔会出昏。阿妈棍阁会加润笋，阮迄个拍鼓的食无够，看甲喙烂插插流。因迄个戆囝婿食甲吐肠头啊，吐肠头。